当妈当爸后最怕什么？其实不是熬夜，而是宝宝哭到你怎么哄都哄不好的时候，时间长了真的很崩溃。这个时候你真的就像有个金键，啪嗒，按一下，是不是？那安抚奶嘴真的可以说是能起到一点这个作用。先说一下我们家常用的几种情况吧，后面再说怎么避免给宝宝带来牙齿呀以及戒不掉的这些问题。第一个就是宝宝吃完奶了，你估计他已经吃饱了，但还是哭闹，你怎么哄他都哄不好，可以尝试用一下，因为宝宝他是有吮吸需求的，同时吮吸可以给宝宝带来安全感，还可以避免过度喂养。这也是为啥有些宝宝有些孩子他长大了之后，一紧张还会吃手或者咬嘴唇的原因，就是他想通过吃手咬嘴唇给自己带来安全感缓解焦虑。第二个就是二月闹，有些宝宝闹得特别厉害，一闹就几个小时，妈妈休息不好都快崩溃了。你抱着哄呀、摇呀，或者说萝卜蹲，可能效果都不太明显，还特别费妈。这个时候你用它真的可以说是能救命。第三个，半夜泡奶，半夜宝宝饿了基本是等不住的，你泡奶起码得要几分钟吧。你先给他用安抚奶嘴，避免宝宝大哭吃下去过多的空气，还不会吵到家人。你泡好之后再换过来，无缝衔接。第四个，去打疫苗或者说出门坐车，陌生的环境宝宝很容易紧张焦虑，还有就是打完之后宝宝伤心哭闹，你给他吃几下，真的可以说立马安静下来。第五个，爱吃手的宝宝一定要用，不然时间久了你会发现宝宝吃的手指它会变红，再严重可能都会破皮，所以用它代替手指。你想一想，手指难戒还是说它难戒，对不对？所以安抚奶嘴到底能不能用？肯定能用。这些场景下你放心用，它也不是洪水猛兽，也没有那么容易成瘾。你不用你就得费老鼻子劲儿，可能才能哄好，最后弄得可能你身体心情都不太好了。你用上它，你就会觉得真香，整个世界都瞬间安静了。尤其是妈妈一个人带小宝宝的，花小钱办大事，真能省一点吗？哪怕是那么一点，是不是？接着再说说怎么避免依赖以及影响宝宝牙齿这个问题。其实核心很简单，就是不要过度使用。首先，妈妈不要过度依赖它，宝宝就不会说成瘾导致依赖。宝宝哭闹了，先找原因，是饿了、拉了、尿了，还是说不舒服了，然后再去安抚，先是哄拍、抱、摇，等这些低级的安抚，实在不行了再上这个安抚奶嘴。不要说宝宝一哭闹了，你咔一下，就塞嘴里，这样宝宝不依赖才怪呢。因为这个安抚奶嘴的安抚相对来说是更高一级的安抚，不要一下把调子拔那么高，由俭入奢易，由奢入俭难。小宝宝当然也一样。其次，建议1岁过了就尽量开始尝试给它戒掉，它就不会影响牙齿。按前面说的，它也就没那么依赖，当然也好戒掉。最后再分享一下挑选时候的一些重点关注的地方。第一个，一定要选择这种轻一点的，我们家用这个加尔悠悠的，大概只有8克左右，可不要小瞧那么增加几克的重量，对于小宝宝嘴巴来说压力也是很大的，重了它吃着还容易掉下来。第二个，选择这种头头和挡板是这种外翻的，看，他吃的时候是朝外翻的，不是说这种扣在脸上的，扣在脸上那种，你宝宝吃一会儿，他口水糊在这圈，很容易红脸红嘴巴。第三个，选择这个头头和这个挡板是一体成型的，组装那种可能有零件掉落的风险，万一宝宝吃下去，对吧？还是风险比较高的。第四个，新生儿或者说小月龄宝宝，体重比较小的宝宝，选择这个头头稍微短一点这一款，吃的时候宝宝不容易导致干呕。看到吧，稍微短那么一点点。宝宝大一点了，你可以再选这种拇指款，对小宝宝尤其戒这个手指的戒吃手指的，就选这一款比较好一点，口感更好，也更不容易掉。这么糙奶瓶我不知道谁发明的，但是我觉得这个人特别了不起，因为他让全国大部分的家长是集体降脂，也让无数的宝宝增加这个肚子胀胀的可能。这是好多宝妈听了这个护士呀，或者说月嫂的，始终在坚持这样手搓摇奶，感觉这个方法真的是深入人心，根深蒂固，太难纠正了。你这样轻飘飘的搓，可能是在加重宝宝的肠胀气，也是在给自己找活。奶粉溶解不充分，就会有颗颗粒粒的，它就是不好消化，然后进入到宝宝肠道里面和菌群一起发酵，就会产生过多的气体，所以才会胀肚子。就是你们有没有发现，宝宝每次吃之前他可能稍微好一点，吃完没一会儿他就容易闹腾了。但是有很多宝妈说，这个暴力摇奶它产生的气泡多，宝宝吃下去不就加重胀气了吗？你这个担心是完全多余。你首先想一想，喝气泡水会常胀气吗？其次，气泡经过这个像针眼大小的这个奶嘴之后，它还是气泡吗？人只要正常的吃食物、喝水，都会吞下去一部分空气，尤其吃喝的越着急，吞下去的越多。再退一步说，就算吃下去这个气泡，吞下去空气很多，它也是在胃里面，是可以通过拍嗝给排出来的。这里大家要注意，就是胃胀气和肠胀气它是两回事儿，
所以担心宝宝吃下去气泡的妈妈，以及担心暴力瑶会吐奶的，正确做法就应该是：第一，不要让宝宝吃的太着急；第二，注意喂奶的姿势，就把宝宝抱得立一点啊，喂，不要躺太平；第三，不要过度喂养，也就是不要吃太多。然后对于容易肠胀气的宝宝来说，你就听我的，就暴力摇，暴力摇远好于手搓摇奶，能让奶粉充分溶解，还省时间。尤其小月龄宝宝，本来就容易胀肚的宝宝，你更要暴力摇。你再把水温提高一点，不要完全按照奶粉罐上的40度、45度去泡奶，不信你去试一试，保证你是一个不吱声。好了，关注好吧，学习更多育儿知识。你们的宝宝是什么时候开始自己会这样抬头的？就大家有没有发现，就有些宝宝他可能还没满月呢，他的头已经抬得很稳了，还能咔咔来回这样转，哇塞，就感觉他们宝宝发育的特别好，脖子特别有劲儿。但是有些宝宝就不行，他可能头抬起来几秒钟就已经又趴下去了。首先，宝妈们不要焦虑。其实这方面是可以锻炼的，并且也一定要锻炼。差不多宝宝满月开始就可以给宝宝去练习趴着去抬头了。像我们宝宝42天去检查的时候，大宝说头稍微有点大，抬头不太好，建议多锻炼。因为趴是后面一切大运动啊，就是宝宝翻身、坐、爬、走这些大运动的基础。大家看，就是宝宝趴着，他首先可以抬头，锻炼到宝宝这个脖子，以及后背这份肌肉。等宝宝慢慢，你看到后面2-3个月，自己有力量，胳膊能撑起来一点了，他能锻炼到脖子以及后背这部分的肌肉。只有这样，他3个月以后，宝宝才自己会有劲儿，开始自己去翻身。所以42天检查回来之后，我们立马就给宝宝安排这个玩具，毫不夸张的说，那抬头是立竿见影的好。之前就感觉给他练习的时候，他哼哼唧唧，几秒钟就不愿意了，因为比较累。但有了这个玩具之后，因为玩具自己能动，并且有声音，耳朵还能发光，所以还能很好的吸引宝宝注意力，他就能比较长时间去自己抬头了。就是我们宝宝他还有个情况，就是他自己抬头抬累了，自己趴下来再休息休息，然后自己又抬头起来自己看。那锻炼效果是真的特别好。然后就是你稍微离开一会儿呀，去上个厕所、喝口水都就有时间了。所以这方面抬头不太好的，都建议把这个拍上去，你试一试。这么搓奶我不知道谁发明的，但是我觉得这个人特别了不起，因为他让全国大部分的家长集体降脂，也让无数的宝宝增加了这个肚子胀胀的可能。这样轻飘飘的手搓，奶粉溶解不充分，就会有很多颗颗粒粒的一些挂壁，宝宝吃下去之后他就不好消化，然后和肚肚里面的菌菌发生发酵，就产生过多的气体，这个才是宝宝肚肚胀胀的主要原因。而这样暴力摇奶才是正确的摇奶方式，暴力摇奶远好于手搓摇奶。但是有很多妈妈说，暴力摇之后它产生了很多气泡，宝宝吃下去不就加重胀胀了吗？你这个担心完全多余。首先想一想，喝汽水会肠胀气吗？再来看，宝宝喝奶的时候是把奶瓶翻过来的，气泡是在最上面，宝宝吃到最后，奶嘴里面留上1-2口，不要吃完，是完全接触不到这个气泡的呀。再退一步讲，即便宝宝吃下去了气泡，它也是吃到胃里面了，是可以通过拍嗝的方式排出来的。那再退一步讲，你实在担心，你摇好之后，先开盖排气，再顺着一个方向多摇几圈，大部分气泡它也就没了，还有什么好担心的？所以建议大家都暴力摇奶，你要再加上把温度提高一点，奶粉溶解的又快又充分，宝宝吃了之后它就更好消化，也更舒服一点，那妈妈带宝宝也更轻松。好了，关注好吧，学习更多育儿知识。居然有人用40度的水泡奶，真不敢相信你是咋想的？你就没发现你这样泡的奶总是有很多挂壁颗粒吗？你就没发现宝宝吃完之后总是会这样来回扭动，还容易闹腾睡不好吗？来看看40度的水加上冷的奶粉，然后再摇晃一会儿，看到底有多少度。摇好之后你看只有31.2度了，尤其新生儿吃的比较少，那这个温度可能会下降的更低，你45度泡奶都不一定好使。那这个温度低，要是再加上这样轻飘飘的来回去搓，奶粉溶解不充分，它这个总是会有颗颗粒粒一些挂壁，那宝宝吃它能好消化吗？那到底多少度泡奶？世界卫生组织以及美国 CDC、英国 NHS 都建议用70度以上的水去泡奶，他们就不担心营养物质流失吗？你放宽心，流失的很少，是可以忽略不计的。WHO 这么建议都是研究过的啊！再看看我查这些资料。所以为了宝宝的健康，你就把心放宽一点啊，放心把温度提高一点。温度高有3个好处：第一，奶粉溶解的更加充分，宝宝吃了之后它更好消化以及吸收；第二，泡好之后奶香味也更足，宝宝更爱吃；第三，摇奶时间更短。就是带过宝宝都知道，就是小宝宝饿了之后，真的是多1秒他都等不住。但注意，温度高泡好之后不能给宝宝直接吃。宝宝入口的温度控制在35到40度之间，所以要么你提前泡奶，要么泡好之后，给奶瓶再洗个冷水澡。
几秒钟温度就降下来了。最后在宝宝喝之前，再在手腕内侧滴几滴测试一下以不凉不热为标准。好了，关注浩爸学习更多育儿知识。我家二宝已经15天没有洗澡了，很多宝妈听到这儿是不是已经惊掉下巴了？但大家放心，每天的脸、屁股、手、脚丫子清洁还是有的。就是秋冬不要给孩子太频繁洗澡，你会发现宝宝生病的概率都会降低。那从中医上来讲，秋冬主藏，做好保暖就是避免阳气外泄。你看我们洗澡是不是毛孔都打开了，然后洗完遇冷又立马收缩，那频繁的打开收缩打开收缩就做不到这个藏了。不要说家里有暖气浴霸不冷，都不好使，和夏天是完全不一样的。再从西医的角度来说，皮肤是人体的第一道免疫屏障，同时皮肤也会分泌一些油脂，这些油脂能起到一定的保护皮肤的作用。你频繁清洗，洗的完全都干净了，那这个屏障能力就被减弱了。尤其小宝宝，他这个皮肤角质层比较薄，只有成人的1/3左右，更加娇嫩一点。频繁清洗不仅降低这个屏障功能，同时还容易干燥起皮，容易变得敏感。所以冬天就不要太频繁洗澡了，别折腾孩子了，1周洗1次就可以。其实宝宝没你想的那么容易脏，勤换点衣服，重点部位每天清洗一下就可以，并且要注意不要每次都用沐浴露，尤其在农村太冷，更要减少这个洗澡次数，肯定是利大于弊的。